搞那么死气，干嘛呀？慌慌张张的。跟你说凡凡的事儿啊。哦，我把门关上，省得孩子听见。手感不错吧？这个呢，可是我妈为了我的高三新给我装的隔音墙，据说这隔音量能够达到45分贝呢。真的啊？那也挺厉害的。不过我觉得吧，这跟普通的墙也没什么太大的区别，就手感不错。我骗你干嘛呀？这就跟那明星录唱片的地方，就录音棚一个效果，你里边说什么，外面都听到。真的啊？我试试啊。童文姐，童文姐，你过来！你过来，我有话对你说，我就在这等你。不是，你不是听不见吗？那也没让你有吼的呀，大哥。从前我之前真觉得凡凡挺小的，怎么突然就到高三了？突然什么事儿都上来了，还突然学校今天就通知我了，说让凡凡蹲班1年，高2等于复读1年，等于不让考大学了都。不是正式通知吗？口头建议。哎呀，口头建议没事，你别瞎紧张。这还不紧张啊？这最后决定权还是在你们家长和孩子手里。那我怎么办啊？我怎么决定啊？现在这要着急了，早干嘛去了？之前你怎么不知道帮帮孩子呀？多抓抓他，现在是不是特自责呀？我有什么好自责的？我对他够尽心尽力了，他自己不爱学，那孩子成绩不好，那能是我的错吗？那就是你的错。哎，你这想法怎么还没有端正过来呀？孩子的问题就是家长的问题。哎，我够尽心尽力了。你说之前的成绩还不错是吧？这到高2突然下滑，我马上就警惕性很强啊。我跟方圆该报的班我都给他报了，结果越报越差，现在沦落到蹲班了，丢不丢人啊？哎呀，你们啊还是对高三没有正确的认识。你知道我那学生里多少家长孩子一上高中，那全家都开始较劲了。你们俩夫妻啊，真是心太大了，一直这么大撒把报班就管事儿啊。这孩子成绩能上得去吗？得盯着呀。那我不工作了，我辞职啊？那我工作怎么办？我事业不要了，我就为了他上一个大学，我就把工作辞了。那有什么新鲜的呀？我那学生家长多少啊？为了陪孩子高考，那就是辞职。不是，那这也太夸张了吧？那我也有朋友啊，人家孩子也高考啊，没见父母辞职的。那父亲我是真没见着辞职的，母亲可能还有1、2个吧。男的都一样，自私自利，一个算一个。这方一凡的成绩吧，你要说我真是辞了职能上去也就拉倒了，那万一方一凡还是考不上大学，那我不是鸡飞蛋打吗？哦，对了，我没跟你说吧，磊儿这就来了。真来呀？哎，你怎么想的呀？家里已经有一个高3的了，还能一个来，2个你顾得过来吗？磊儿倒还好，你知道磊儿上学期期末考多少吗？多少啊730。 730啊，牛吧？哎，那你也不能掉以轻心，这福建和北京的卷子还是有差别的，别再有落差。福建和北京的卷子不一样啊？当然不一样了，不能再等1年嘛，非在这种关键时刻来呀？怎么等啊？他那爸，又娶了一个，还不到1年啊！不要脸！男的都是大猪蹄子。你知道他娶那女的吗？人品太差，太差！我怎么能让磊儿在那儿受欺负呢？我真看不下去了。我姐就这么一个孩子。哎，可能来了，我开门去啊。来了来了。看你可把自己当主人。我听声儿就不对，我以为自己穿越了呢。啊，你怎么跟这儿啊？我怎么不能在这儿啊？这是我以前的家。哎，来了，我给你们盛汤去啊。搁门口吧。哎，你爸来了。哎，儿子来了。哎，这烤鸭啊，我这哎，那个宋老师，哎，宋老师有没有啤酒啊？家里，咱俩一会儿烤鸭配啤酒，整一口。整点，喝点。他吃过了。啊，吃过了。我没吃。你先去骗鸭子去。哦，对，得嘞。宋老师，我用哪个菜板啊？那个就行了。哎，那什么，芳儿，那我走了啊。啊，文姐，我你走了啊。反正我也吃过了啊。
咱们俩就那个明天誓师大会见。行，这么着。海东，你等一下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明天誓师大会我去啊。来一下。把门关上。你誓师大会要跟谁见啊？啊，你要跟谁见啊？不孩子学校活动吗？怎么了？我作为爸爸，我还不能见孩子吗？这扯什么呀？我什么时候不让你见孩子了？你跟我扯是吧？好好好，那我给你算啊。咱以前是不是说好1个月见一次的？你这个月是不是犯病了啊？送铅笔盒1回，送书包1次，送充电宝1回，送蓝牙耳机1回，今天又来送什么什么啊？望远镜。你自己说说看，你这个月见他多少次了5、6回吧。6回。你还什么时候见过他？ 5、6回，这是我估的一个数，大概。好好好，我不跟你扯了，你就说吧。啊，你誓师大会要跟谁见啊？你跟谁打招呼了？哦，跟方圆打招呼是吧？啊，他们是孩子家长是吧？我那是打招呼吗？我是约方圆通知他一下。那你应该跟谁打招呼啊？英子呀，我和英子说了，那怎么着？那我作为家长，我还不能去吗？你是家长啊？哦，你现在成家长了，这么些年你管过英子的学习吗？你管过吗？还家长了，在这个学校里，我才是英子的家长，知道吗？我算知道了，宋倩。春风那是你的老单位，你坐上。你是怕你那些老同事看见我了，你尴尬是不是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我明天啊，这样，我离你远远的，我在操场边上站着，好吧？你还一人站操场边上，还不够显眼是吧？还嫌不够丢人现眼是吧？不是，那你不让我行，那也行。那我离你呢，既远又近，若近若离，让人觉得我们既是一个家庭，同时又是一个不甚完美的家庭。乔海东，哎，你是不是这偷鸡摸狗的事儿干多了呀？干嘛总是这么鬼鬼祟祟、偷偷摸摸的呀？我为什么偷偷摸摸？你不知道吗？我知道啊，习性嘛。那不是因为我怕你吗？啊，当然了，现在也不是怕，我那是尊重你。哎，你现在的生活我们从来都不打扰，那是你的生活，对吧？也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们母女俩了，行吗？宋倩，我不是想打扰你，我承认这1个月我来的次数比较多，但是原因很简单，我觉得英子现在啊是努力有余，放松不够。孩子经常说压力大，又不敢跟你讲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血缘的感应。我作为孩子的父亲，我能不能让孩子放松一下？是，你是好心，我知道啊。你做事呢总是想尽善尽美，但是在孩子的教育上要张弛有度，不能把孩子逼得太紧，否则适得其反，是吧？说，接着说呀。咱们俩可能在教育的理念上有所不同。一个女孩子，非得上清华北大吗？对，必须。哎，英子，你爸给你的望远镜太帅了，你要给我留住啊！到时候借我玩2天。哼，你是不了解我妈，她就是个狠人儿，贼专制。哎，不带这么说你妈的啊！你妈多好啊，天天笑呵呵的，又温柔又慈祥，哪跟我妈似的凶神恶煞？她不跟你讲道理。刚才超市差点1巴掌呼死我。你别急啊，这不是你们都还在呢吗？等你们一走，我那宝贝望远镜啊就要被没收了。我要是管他要的话，他就说高考一完物归原主。我看你妈这样啊！唉，我现在就是挺心疼我爸的。你说他这3天2头的给我送趟东西，每次哪一回不是被我妈给怼过去了？夹着尾巴就逃走。唉，原来天下的妈妈都一个样。同为天下沦落人呢。方圆啊，你别弄了，你过来。这俩人绝对复合的，这多长时间了？要不就打起来了。
你瞧你今儿怎么了呀？啊，情绪不高啊？这么大眼呢？饭都不吃，急着奔到人家来，出什么事儿？你说我这憋了一天了啊？怎么了？方一凡一直跟着我，我也甩不掉他，没法跟你说。真把人给打坏了？打坏了那些都不叫事儿。那就是给人女孩谈恋爱被人父母给抓着了。哎，啊，方一凡能不能不要呢？点讲啊！你说，我跟你说正经的呢。你说怎么了吧？他们高三那个年级组的组长，新上来的那个李老师，也是他的那个班主任，今天跟我说，说怎么了？让我们考虑让方一凡，高二蹲班。蹲班啊。